我是开，欢迎回来我的频道，我又回来了。今天早上呢，我才跟大家拍完那个开价彩妆的视频。那今天下午回来呢，我又收到了几单快递，我就想说把我最近买的这几单呢都整合到一起，给大家发一个购物视频。那我想跟大家分享的第一单是我前几天在买货网85折的时候订的一些产品，第二单呢是我之前在 Sephora 网站上面订的，第三单呢是我前两天 Sephora 85折的时候我去店里买的东西。那第四单呢就是我前两天在 Elf 网站上订的一些东西，刚好我已经忘了里面有什么了，等一下我们一起开箱看看里面都有些什么吧。好，那么废话不多说，我们直接去看看吧。那第一单就是这个我在买货网上订的。第一个东西呢是他送的这个凤梨酥，刚好我特别喜欢吃凤梨酥，如果好吃的话我会再回买货网上订。然后里面装的第二个东西是这个 Dr. Jart 的这个Smoothing Hydra Solution 的一个面膜，就前段时间我脸大过敏，然后晚上睡觉前敷了它，第二天早上起来那种整个小红痘痘都感觉被抚平了，所以感觉还不错，而且买货网上的价格比较好。那我买的第三个东西就是这俩，它的牌子是这个。那我买这个呢，并不是因为别人给我推荐，或者是我看到帖子说它有多好用，就是我在买货网上看见他们有推荐这个，然后我觉得这个长得还挺好看的，就是小小的。那它一个呢是美白的，另外一个呢是收缩毛孔的。那我买了以后呢，在网上有做过功课，就算是无功无过吧，不是说多好用的一个产品，反正它也很便宜，我就想说平时没事干用它敷敷脸什么的也不心疼嘛。那第四个东西就是这个 Peter Thomas Roth 的这个玫瑰的啫喱面霜，这是我看白小优的视频他推荐的，他说他觉得这个玫瑰的还蛮好用的，因为刚好我看到他跟另外一个味道有做组合，这样一起卖嘛，所以我就想说一起入了来试试吧。这个呢是玫瑰的，他们说玫瑰的这一款补水效果会比较好。那第五个也是这个 Peter Thomas Roth 的这个，那我觉得这个粉色的应该他们是一个套组，然后我听说这个海藻的补水效果也不错，它里面是这样蓝色啫喱的，觉得你的皮肤不太舒服或者需要镇定的话，就把它拿出来敷，脸上有那种冰冰凉凉的感觉。因为刚好澳洲这边夏天到了嘛，所以我就想说入一套来看看。那下一个呢就是黛珂他们家的这个美容液，它其实就是一个基底液，它是一个40毫升装的，它已经算是一个日本的网红级产品了。那大家都说这款基底液很好用，能够帮你更好的去吸收后续的这些护肤品。那我买的其实是黛珂的一个套组，除了这个以外呢，它这一套里面还包括这些东西。这个套组里面它带2个黛珂的水乳我买的是滋润版，珂的水乳都是50毫升装的，然后它还带一个黛珂的面膜，还带一个4毫升的小精华。下一个是这个牌子的小金管的这个防晒霜，它可以做 primer 来用。那我下一个东西就是这个曼丹的眼线，那这个东西我已经不是第一次用了，我已经用完了2、3罐了。那这个我觉得它的卸妆力度特别好，尤其是我用一些很难卸的睫毛膏什么的，它都能帮我卸掉，而且比较温和。我真的觉得它算是我用的少数的眼唇卸妆液里面算是数1数2好用的了，而且它价格也比较便宜嘛，大概是10几刀的样子。然后这款呢我会无限回购下去的，我觉得特别好用，也推荐给你们。那下一个东西是这个薏仁水。我买这个呢，是因为我看了 Rini 的视频，它中间有推荐这个产品，因为他说它很容易水肿嘛，早上起来呢泡一杯薏仁水可以帮助消肿什么的，所以我就想说先来买一盒试试，如果好喝的话我再去买，因为不管它效果怎么样，如果不好喝的话，早上起来我也没有心情去喝嘛。然后这个袋子里是送的吗？不是啊，这个索菲娜的妆前隔离也是我买的，这个也不用我多说了吧，听说它控油效果特别好，而且它是 SPF 才25啊。然后这个呢是他送的一个小样吧高丝的乳液，它这个牌子叫 Infinity， 听说它是高丝旗下的一个品牌，但是它的价格好像也不便宜。如果你要入一套水乳加洗面奶，大概是1200人民币左右吧，在专柜。当然我也没有听说过这个产品。那因为在我最后结账的时候，网站上说会送这款嘛，所以我就在小红书上面搜了一下，那里面呢有个别人是推荐 Infinity 这个牌子的，他说要比什么黛珂啊、什么 CTB 都好用，我当时就并没有听说过这个牌子，但是我当时还蛮有兴趣的。那这单呢，就是我在买货网上买的所有东西了。我们现在来看 Sephora 的吧。
我在 Sephora 网上订的第一个就是这个套组，它是 Becca 他们家的。这一套还蛮划算的，它只要35澳币，里面有3个东西。这里呢是2个 Becca 他们家的 Primer， 这个是 Under Eye 的一个 Concealer。那因为我本身呢没有用过他们家的 Primer， 所以我想说先订这样中样来试试。而且我已经在 YouTube 上面看到了好多 YouTuber 都在推荐他们家的这个 Primer。我觉得我下次可以再拍一个第一印象的视频，把这些东西放在脸上，给大家反馈一下它的使用感受。下单的第2个东西就是这个 Fenty Beauty 的 Lip Gloss。其实呢，我本来对这款 Lip Gloss 是完全无感的，因为我觉得你看，从瓶子里看它的颜色感觉比较深嘛。我看了仇大哥的视频，他用了这款嘛，他说这个上到嘴巴上不会有那种很深很深的颜色，它会凸显你本身的唇色，而且它涂上说有一点点火辣辣的感觉，可以让你的嘴巴变得那种 pop 一点，就让你的嘴巴变得松软一点吧。所以我当下立马就被种草了，赶紧就在网上订了这个。我会把这个跟之前 Becca 都放在以后的 First Impression 的一个视频里面，给大家看看使用它的感受。下一个订的呢就是 Fenty Beauty 的这个组合，我的颜色是，我买的这个组合的颜色呢是 Light， 它里面呢就是3个那个 stick。这个我也有去 Sephora 店里面看过，但是没有货了。然后它里面呢是这3个颜色。我特别喜欢它，就是吸在一起的这个感觉，你们听，好听不？第一个 stick 它是这样的。那我觉得它做我的 foundation 肯定是不行了，因为它有点偏干嘛。但是呢，我觉得它可以做我的遮瑕，就在了这边，感觉它是非常好推开的这么一个质地。那第2个就是它这个适合做修容的一个色号，它的颜色呢是这种比较偏灰调的，比较适合我们亚洲人来修容。它这个呢就是比较偏香槟粉色的一个高光，看得见吗？可能现在手上不是很明显，就是这个比较亮的这块，它是跟皮肤非常的贴合，所以还蛮期待的。那后面这个呢是我前2天在他们店里买的，第一个东西就让我特别激动。就是 Kat Von D 他们家这个 Shade and Light 的一个眼影的 palette。那我比较喜欢那种橘橘粉粉有 shimmer 颜色的眼影盘，但是现在就是市面上那种眼影盘太多了，不是橘色啊就是粉色，要么就是那种亮片色，就已经看的已经腻了。那我在 Sephora 店里看到这个的时候就特别的心动，我就想说想要回归原始，你知道吗？就觉得哇这颜色好好，而且它的就是粉质的质感也特别好，你们可以看。不过这也不用我多说了吧，这已经在网上也很红了。下一个我买的是这个 Marc Jacobs 他们家的一个 Setting Mist。那我之所以买这个呢，是因为他们家之前的 Coconut Primer 我也在之前的视频里用过，我真的觉得使用感受特别好，而且我也特别喜欢 Coconut 那个味道。然后刚好我这次看到他们家有这个 Coconut 的 Mist 嘛，我就觉得好好看。然后接下来这个不用我解释了吧，为什么要买这个？这个就是 Benefit 他们家的那个 Brow Pencil， 我买的是很细很细头的那个，我的颜色是2号色，到时候跟大家一起试用看看。然后我在 Sephora 他们家买的最后一个东西就是这个 Kat Von D Tattoo Eyeliner。我用 Maybelline 他们家的那个眼线液已经时间很久了，我觉得我应该试试其他的眼线液，所以说就买了这个。好了，那 Sephora 买的这些东西就跟大家分享完了。我之前这些彩妆呢会出一个 First Impression 的 video 跟大家来分享一下它上脸是什么效果，它到底值不值这些价格。那下面一单呢就是 ELF， 那我们来看看 ELF 都买了什么吧。大家看，这是我买的第一个，这个是我看 Kathleen Lai 推荐的，它呢是 ELF 他们家的 Tinted Lip Oil， 他们说特别好用，而且今天早上我看 Tati 的视频，他也有推荐这个 Nude， 这个很粉啊，一点都没有裸色的感觉，给大家看看，这是很粉嫩的颜色吧。然后我买的第2个东西就是 ELF 他们家的这个眼影盘，然后里面的颜色是这样的，我觉得我有点被骗，它怎么颜色跟盒子上的不太一样啊？我感觉盒子上比较颜色比较看起来显色一点，还是怎么回事？我随便跟大家试2个颜色吧，显色度比较一般。那这个眼影盘呢，我就不多做试色，因为我后续还想跟大家分享一个全脸使用 ELF 他们家产品的一个视频的。另外一个东西就是这个 Brow Pencil， 那它打开里面长这样，这边这头有个刷子，我后面的视频会用到，所以就先不跟大家试色喽。然后下一个是 ELF 他们家的这个 Illuminating Palette， 怪不得叫 Illuminating Palette， 它里面没有任何可以 bronzing 的颜色，它就是一个纯打亮的一个盘子，一样的后续会用到，所以先不试色喽。
接下来是 ELF 他们家的一个 primer， 我本来不想买他们家 primer， 但是我想到我后续要做全脸 ELF 的视频嘛，所以我就想说没有 primer 我怎么去涂 foundation 呢？所以说还是要买一个。我觉得它这个包装还挺好看的哦，这是一个 priming 的 mist， 是这种喷的，不是涂的。哦，我买的最后一个就是他们家的精华粉底液。这个我已经看很多欧美的 YouTuber 用过了，这款给人的感觉就是比较自然裸肌的一个效果。那它打开里面是这样子的，也是一个比较简约的包装。你们看，它是这种流动性很强的耶。它给人的感觉是那种轻薄水润的感觉。我买的 ELF 这单呢，刚好是黑五他们 50% off， 就是 Australia 这边的网站上的一个折扣。但其实我知道 ELF 在美国买便宜很多嘛，在澳洲它的单价就相对来说比较高了，所以说我中间一直没有说是经常去他们家网站上逛，刚好是因为这次黑五打5折，我才说在澳洲的网站上买一点。所以说我这次就订了这么多。我自己呢还有一些 ELF 的其他彩妆，我会在以后的视频里呢给大家做全脸 ELF 的一个彩妆视频。然后如果你们喜欢我的视频，请不要忘记给我点赞或者是订阅我的频道。我们下一支视频再见吧。